随着疫情降为二级，位在花莲市区的限定古迹检察长宿舍也终于开馆，配合防疫措施有所调整，古迹室内仅提供预约导览和参观，用餐则是限定在户外露天设有隔板的梅花座椅，而馆内的两只镇店柴犬同样会在馆内迎接，欢迎民众前往。位于花莲市区的限定古迹检察长宿舍斗宅检察社，疫情影响配合花莲县府文化局闭馆，而在全国疫情降为二级警戒后，终于在27日重新开放，采单一出入口，室内仅提供参观，露天室外则开放用餐，采梅花座椅，设有隔板。开放的空间就是户外、室内都有开放，但是餐饮的部分只能在户外有隔板跟梅花座的户外空间来做使用，室内的部分我们只开放参观，然后不能，现在还暂时不能饮食，我们要看之后疫情的状况再来跟文化局慢慢做讨论是否可以开放这样。我们一样是早上9点就开馆，那9点到12点部分都有免费的导览，对，那12点到晚上9点不就是有那个咖啡的这个餐饮营业的时间这样。未来将市集改成每日营运的星光市集，亲子律动课也会再次推出，还有和风浴衣等活动体验都预计在9月推出。接下来我们之前曾经在周二的时候就有固定的亲子音乐律动课，叫做 Music Together， 那在下个礼拜二呢也会重新的推出。我们之前也很受欢迎的跟花莲和服屋合作的和服体验、浴衣体验之后也会择日的再度的开放，而且林林老师已经准备好和风的口罩，让来做和服体验的朋友们也可以带着美美的和风口罩入境。从以前的主题市集到现在暑假是改成每日的星光市集，但是呢，我们曾经在5月中要办理一个叫浴衣季的主题市集，那时候就是摊主们每位都要穿着浴衣，而且在每个整点呢，在门口大家会一起跳日本的夏季庆典的传统舞蹈叫做盆舞穿着木屐跳舞。那那时候因为疫情就延期了，那目前的规划是到9月初或9月中我们会重新推出这个浴衣季的主题市集庆典活动，到时候很好玩，希望大家来参加。斗宅检察社当家柴犬斗宅喜妹也会驻馆迎接贵宾，欢迎民众一起在古迹里度过悠闲时光，更多详情请搜寻脸书粉丝页嘎比小麦所斗宅检察社或好咖乐室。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